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赵丽颖俏咪咪地看着肖战暗送秋波，肖战不为所动，果然是好男人。从一场活动引爆的全民显微镜。近日，赵丽颖俏咪咪地看着肖战暗送秋波，肖战不为所动，果然是好男人的话题，几乎在一夜之间点燃了社交媒体。短短10几秒的视频片段，被无数网友反复放大、截取、配文、解读。从赵丽颖的一个微笑，到肖战的一个侧目，再到两人之间微妙的肢体距离，都被赋予了情感与戏剧的想象。有人打趣说，丽颖姐这眼神简直能酿酒。也有人严肃地评论，肖战稳重克制，堪称楷模。更有一部分网友调侃，赵丽颖都单身了，看个帅哥怎么了？双引号。然而，在众生喧哗的背后，我们其实看到的不是一段简单的互动，而是一个关于凝视道德、性别权利与幻想的社会缩影。在流量时代，每一场活动都像是一场公开的心理实验。明星不只是人，更是一块被无数放大镜同时照射的玻璃，他们的笑容、目光、姿态都不再属于自己，而成为了大众想象的素材。秋波之争是暧昧，还是被误读的瞬间？赵丽颖素来以甜美与灵动著称，她的笑容能让人想起早春的风，轻柔而温暖。在镜头捕捉下，她注视着肖战的那一刻，眼神的确带着光。然而，娱乐的本质便在于制造故事，观众需要情绪出口，媒体需要流量标题，于是那一眼的柔光便被无限放大，演变成暗送秋波、主动示好等话题标签。但真相呢？在真实的活动视频中，赵丽颖只是转头与肖战对视一眼，随后礼貌性的微笑，肖战也以点头回应，神情自然。整个过程不到3秒，却被2次剪辑、慢放、定格、添加背景音乐，硬生生制造出了一种情愫未明的氛围。这就是当代娱乐生态最典型的现象，瞬间被浪漫化，礼貌被情欲化，互动被故事化。观众看似在课堂，实则在投射自己的想象；媒体看似在报道，实则在操控情绪。一场活动下来，真正被消费的不是明星的行为，而是观众的心理快感。肖战不为所动，好男人神话的重塑与陷阱。当舆论焦点转向肖战不为所动，讨论的方向立刻从娱乐变成了道德判断。有人赞叹他自律正直，有人夸他对感情有底线，更有人将他与渣男对立起来，树立为新时代男性榜样。然而，这种道德赞美本身是否也暗藏着另一种偏见？好男人的标准为何总以克制女性为前提？为什么一个男艺人无反应就成了优点，而一个女艺人多看一眼就成了原罪？这种二元叙事其实源自深层的性别结构。社会往往默认为男性在情感中应具备理性与克制，而女性则被赋予感性与情欲的刻板印象。于是，当肖战不为所动，他被赞为好；当赵丽颖多看一眼，他却被质疑动心不安分。这是一种极为不公平的审视机制，它让女性的每个情绪都被放大成暧昧的信号，而男性的冷静则被升华为道德的胜利。窥探的时代，谁在消费谁？如果说过去的娱乐圈靠作品立身，那么今天的娱乐圈早已被情绪经济主导。粉丝不只是追星，他们更在追关系哪对明星有化学反应，谁和谁互动多，谁回避谁，谁在舞台上心动。于是，每一次目光的交汇都成了刻点，每一个微笑的弧度都成了剧情伏笔。肖战和赵丽颖不过在活动现场同台，粉丝与媒体却替他们编写了一个浪漫、克制又复杂的故事。这种情感代入让粉丝获得了满足，他们仿佛参与了偶像的生活，甚至替偶像决定情感方向。
但这恰恰是最危险的幻觉，因为在这样的文化中，明星不再是表演者，而成为被观看的囚徒，而粉丝也从欣赏者变成了审判者。这是一种新的全景监狱，正如福柯所说，在全景监狱中，被监视者即使看不见监视者，也会因为无处不在的视线而自我规训。明星如今正处于这样的处境之中，他们必须微笑，必须谨慎，必须时刻意识到那无形的镜头正在记录一切。女性的双重困境，凝视与反凝视。赵丽颖的处境尤其典型。离婚后的她，事业依然火热，但私生活却时常被媒体与网友放在放大镜下。她是不是在恋爱？她是不是孤独？她的笑是不是对某人发出的信号？双引号。这些问题看似关心，实则充满性别歧视。因为同样的情境下，若主角是男性离婚艺人，人们的关注点往往会放在事业上，他工作真拼，他重回巅峰。但当女性离婚，舆论便开始关心她的情感空缺与是否有人追。赵丽颖只是笑了，便被冠以暗送秋波；她只是温柔地看一眼，便被解读为主动示好。这说明，在性别叙事中，女性往往不被允许自然地表达，她的情绪与眼神都会被赋予情欲的想象。而更讽刺的是，当女性真正表达独立与拒绝时，又会被贴上冷漠、难相处、女强人的标签。这就是女性明星的双重困境。她们要温柔，但不能太热烈；要得体，但不能太主动；要笑，但不能笑太久。赵丽颖不过是在做自己，却被道德化的视线困住了。当粉丝文化失控，理想化的好男人与完美女神，在饭圈语境中，肖战不为所动很快被神化为高洁自持的象征。粉丝把这种行为视为对真爱的忠诚友人，甚至留言他心里只有杨紫。双引号。这种情感排他的粉丝逻辑，其实是一种集体幻想。粉丝通过为偶像构建完美人设，获得心理上的安全感与归属感。但问题在于，这种幻想一旦被现实冲击，便容易引发极端反应，例如攻击潜在威胁者、诋毁女艺人，乃至抵制合作。这不是爱，而是一种占有式的凝视。粉丝希望偶像永远干净，永远属于自己，不允许他有真实的情感生活。于是，肖战的不动声色成了他们心中的忠诚证明，赵丽颖的一个笑容却成了威胁信号。这其实是一种集体幻觉的自我维持机制。在这种机制下，偶像的真实人格被消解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个经过无数人共同塑造的完美人形。媒体的助推，道德化叙事的流量陷阱。媒体并非无辜，为了抢夺流量，他们往往以最具情绪性的角度切入事件，用暧昧、秋波、不为所动等字眼制造张力。这样的报道在短时间内能吸引点击，但也在潜移默化地塑造一种窥探文化。当道德判断被娱乐化，当性别偏见被浪漫化，社会的价值观也随之被稀释。观众渐渐不再关心演员的作品，而更关注谁在喜欢谁，谁对谁心动。这种趋势的后果是让娱乐圈变得越来越浅薄，真正的艺术与表演被遮蔽在八卦与情绪的阴影之下。真正的好男人不是不为所动。如果说肖战真值得称赞，那不是因为他不为所动，而是他在面对流量与争议时，始终保持了专业与冷静。他不解释，不炒作，不利用事件为自己博热度，而是专注于作品与舞台，这才是一个公众人物最可贵的品质。真正的好，不在于对谁动心或不动心，而在于能否在聚光灯下保持自我，不被欲望与舆论裹挟。而真正的好女人，也不该被定义在是否是好或是否克制上，而应被看到她的努力、才华与独立。赵丽颖这些年来从农村女孩到一线女星，她的坚韧与实力早已证明一切。
一个眼神不该抹杀他多年奋斗的光芒。重建健康的凝视关系，让讨论有温度，让欣赏有界限。娱乐文化不该是围猎，也不该是道德法庭。明星有权拥有情绪、微笑、目光与人性，观众也应有更成熟的审美与理性。在理想的文化氛围中，我们能欣赏赵丽颖的优雅，也能尊重她的自由，能赞叹肖战的沉稳，也能理解他作为普通人的感受。所谓凝视，如果带着尊重，它便是欣赏；如果带着猜测，它变成了枷锁。结语：愿所有的目光都带着温柔。或许赵丽颖那一眼真的只是友善的笑，或许肖战的不动声色只是礼貌的回应。他们不过是在各自的轨道上做一个普通的表演者，但观众的凝视却让他们背负了太多的意义。我们该学会在吃瓜之余放下放大镜，保留一点温柔与克制。因为明星也是人，也有情绪，有界限，有脆弱。当我们停止将他们道德化、标签化，也许才能真正看到他们作为人的光。一个眼神不足以定义好男人，一次笑容也不该成为道德的战场。在浮躁的流量洪流中，愿每一位被凝视的人都能被温柔以待，愿每一位观众都能在娱乐之外看到真实、理性与善意的力量。